台空调，房东终于不给我们修了，给我们换新的。这台空调真的是用了好多年了，估计去年的时候都给我们修过一次了，拆的那个只剩一个铁皮在上面，换了个东西，然后好了。房东又坏了。房东说没必要修了，直接换新的算了。他昨天在这里试了好久，然后最后还是决定换了。我这房东啊，应该跟我一样是个很节俭的人。这个床啊都烂成这样了啊，又给我们拿了个铁皮啊，给我们补了一下。希望不要给我们装个5级能效的。对，1.5块的电。这台空调虽然说旧了点，但是还是蛮省电的啊。起码是格力的大牌子。对，好了，空调到了啊，这房东在京东上面买的，这什么牌子的？华宁空调。哇，新空调。终于可以睡个凉快觉了，是吧？对呀、这两天他们俩都热的都打痱子。是啊，前几天一直不热，今年广州还热得晚。突然一下就热了，对35、6月份才开始热。刚才我还担心房东拿个2手空调来，没想到拿个新的。还要干嘛？哪里擦掉了？太小了，看一下。这个空调收了多少钱？我给他350，他还没安利。350啊，准备安装。刚刚那师傅说这个居然也是美的旗下的啊，我才知道。哇，这么大一个，这怕是1.5匹的吧？刚才看了下，虽然是1.5匹的，但是是1级能效的。我在网上看了这台空调要2000块。2000块不贵啊，1.5匹的。感觉这2年这个大件的东西啊都便宜了，不管是房子也好，车子也好，包括这些家电啊，都比原来便宜好多。好了，开上了啊！哇，这一下就凉快了啊！但这就凉快，下次我们直接吃饭都把这个打开。之前那台空调是1匹的，然后我们开1整个月的话，一个月大概是300块钱的水电费啊。看一下这台1.5匹的，看看要多少电啊？这台虽然是1.5匹的，但是它是1级能效的啊。哇，好凉快呀！今晚能睡个好觉了。今晚爸爸也在这边睡好不好？好。咦，豆豆他们搬上新闻呢，央视新闻耶！你看豆豆。真的是他呀？对呀、我看一下。哎，哇塞，还是在封面上面就是他们的。你看，那个经理来他们学校拍了。对呀、就是什么随迁子女什么什么一个广告新闻，不知道。哦，哇，这1.5匹的空调确实猛啊，这温度一下就降下来了。好了，我们赶紧洗澡吧，早点来吹空调。